给大家看看昨天狂风暴雨过后啊，椅子被我老公收回来了。今天就是阳光明媚，把他的罪行弄得一干二净。哎呀，看那个就断掉了。你看这个倒了，这里头水，这个里头还行，但是这里头的水看看，太多太多的水了，要把它倒掉，不然淹死了。因为太多太多的水，这个里头它底下没动。气人吧，把我这个弄好好的给弄死了，没办法，只能把它，等我把它弄出来。我在这个猫盆里头啊，都已经灌上水了。你说这个，我赶紧把这个扎起来，不然它躺下去，它容易断掉它。哎呦，这个天气呀，真的是今天大家能看得出来，昨天它那么放肆，看不出来吧？把它洗得一干二净，好像昨天的坏天气跟它半点关系都没有似的。真的是，人家说了，天变一时间啊，人变眼一翻，这是我姑经常说的话。她说人一变了，就是脾气变了，啪嚓眼一翻，就是脾气就心情变了。看我的这里头。哎呀，还有一个小可爱在这呢，哼哼，还挺好玩的。种着完呗，我家还得买好多好多花，不买好多花的话，那边都是空荡荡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芳姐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做客。我呢还是一如既往的，死不要脸，喜欢讲话，讲话呢就已经是我的爱好了。因为认识我的人，同事也好，他们都知道我特别喜欢说话。我觉得呢，说话可以宣泄你的情绪，可以把你所有想法说出来。我这人呢是藏不住事儿的一个人，就是有一点小秘密啊也藏不住，所以呢就是心直口快嘛。所以有的时候好，有的时候很坏，真的是。但是只要你把握住这个度就可以了。但有的时候嘛，老子缺根筋也把握不住啊！哎呀，现在嘛已经在烤面包了。我老公今天要出差了，明天回来。本来呢说今天呢跟他一起到瑞士去出差，然后呢星期四我婆婆过生日嘛，然后结果呢计划赶不上变化就改了，因为他有急事儿，他们公司里头，所以他今天去，明儿就回来了。怎么办呢？周末到婆婆家去给她过79大寿。明年就是80岁了，但是我婆婆一点都看不出来，她喜欢运动嘛，她走路啊，她经常跟邻居去走10公里的话，用1个小时都不到她就走了，很厉害，做事情麻利的不得了，爱干净，挺时尚的一个老太太。你看不出来，她一般人都会猜她60多一点，她其实快80了，真的一点看不出来。她的形态啊，她喝酒还能喝。我老公这个酒啊，估计都是遗传了我婆婆的基因。我婆婆一个人能喝掉2瓶白葡萄酒，是不是挺那个的？第二天很早就起床了，哎，啥事儿没有，我都不行。我有一次我尝试了一下，一个人喝了1瓶白葡萄酒，我的妈呀，醉得跟真的是倒在地上跟烂泥一样，扶都扶不起来，真的是这样子。好了，我赶紧吃饭喽。今天天气可好了，看不出来昨天那个半点坏的天气。现在是中午了，刚才我老公在家，上午在家办公，办好了他之后就开车直接去瑞士喽。我就让他早一点走，就怕晚上的时候，妈呀，这啥玩意儿，这么不经摔？刚才那个坏了，再重新弄一个。这个是打蛋的，鸡蛋呢，它煮的话，它如果你不打个孔的话，它会容易破开来。所以呢，我们都喜欢用个打蛋器，就是把这个打孔的给它打出来。我们吃鸡蛋的话，小的鸡蛋一般正常是6分钟就好了。6分钟是烧好的开水啊，不是冷水6分钟，烧好的开水6分钟。因为我们喜欢吃溏心鸡蛋，我婆婆吃的更厉害，只要5分钟。今天这个鸡蛋，刚才我们到外头去，鸡蛋煮的太老了，闹钟响了，结果没听见。看今天吃的很简单，
这个桌布啊，我洗了还没干呢。我老公说可以做。哎呀，这都是湿的呀，这个地方啊，湿的就湿的吧。上次他做的那个小面包，看这样的天气又要来了。你看，之前还是晴空万里呢，这个风一刮就把这个恐怖的、糟糕的，真的是无法形容的天气就带来了，黑黢黢啊！我老公等会还要开车走呢，我说你等这个雨下了之后再走吧。现在很多道路上全部是堵车，红的嘛，他从谷歌地图上找。哎呀，因为第一个你想想看，天气不好嘛，雨下得大，大家都肯定会有事故发生嘛，小心一点。你说雨下得太大，你雨刷啊都刷不过来，你看都看不见。我现在赶紧要把我们家该收的赶紧收里头去，免得等会儿所有东西又刮起来砸到别的地方去。大家看看，跟昨天晚上的天气一模一样，又来了，好像最近天天都要这样。看这个风，是从那边过来的。哎呀，这个风好大！哇塞，哇，好怕，害怕！真的太大了，这个风。大家出行一定要看天气预报啊！最近这段天气真的是太恐怖了。昨天晚上就是因为下的时间很长，左一波又好像3波这样的就是大风坏天气。然后飞机场它的那个就是延误了嘛，都已经11、12点了，飞机才起飞吧。因为后来风平浪静了，你看这个天气，哎呀，你看整个头顶上都是的。小鸟啊，赶紧躲起来啊！你们啊，躲起来吧，别在外头待着了，外头不安全。看，风超级的大，这才是刚刚开始哦，还没下下来呢。下下来大家就看看，给点颜色给你看看 ，give you color CC。飓风来啦！赶紧跑啊！不要在外头瞎逛啦，小心被刮到月球上去了。嫦娥只有一个呀，分都不够分的呀。看，真的很恐怖。昨天晚上也是这样子，最近持续好多天都要这样。哦，刚才看见打雷了，啊，雷已经来了。雷公电母要来了吗？哎呦，这小鸟，哎，你别在外头瞎飞了。赶紧进到屋子里头去躲起来吧，雨滴已经下来了一点点。看我把我家花都放在这个桌子底下了，我就怕它会被刮跑了。真看这个是我老公给我看的天气那这个图啊，看很恐怖啊，红色的像不像？有点像魔鬼 devil。哎呦妈，好恐怖！我老公说，这次呢，今天呢，我们会幸运一点。他呢是从这边路过，真正的他是要到那边去的。你看我们这边，他往那边去了。所以，哎呀，但是路过也真的是寸草不生呐。哎呀，今天的雨下的还挺安静的嘛，因为不在我们这儿。你看天都已经看不见了。给大家看看，这里是这样下的。但是好大力呀，好，真的是斜着下的，打着雷。哎呀，我把窗户关起来，把我老公送上车了，因为他一个人要拿着行李不好走。哇，你看好多水，这里已经成了一个小河了。看，不过对于这些植被来说，下雨是好事儿。哎呀，冷哦！看现在的天气又好了，太阳又出来了，雨下完了就好了。但是外头有点凉飕飕的，看，你看，现在你能看得出刚才这个天气它做了什么吗？看不出来吧？一点都看不出来，清洗的干干净净。哎呀，下了雨之后就冷了，我要出去买点米，明天要上班了。我要开始买米煮饭，明天不然没得吃的了。来到土耳其超市，挑了一个西瓜。他们这里的水果哈密瓜很多，我现在到里头去买菜了，买大米。我都从他家买大米，他家大米便宜，买点辣椒，这种辣椒只要9毛9，另外一种这种线椒就贵了，1块4毛几好像是。我们可以买这样的大米，一袋是7块9毛9。这种大米，还有另外一种大米呢，没看到了，
看土耳其超市里头各种各样的，就是粗粮，哇，这些我都不知道怎么吃。你看这种，还有这种的，价格也不贵，1块多的，2块多，这个贵一点，3块9毛9，这个更贵，4块4毛9。这什么呀？小麦吗？麦子，这个是豆子，这个豆子我们老家有这种豆子，但不知道怎么吃。看，买的人还好吧？玉米，看土耳其的果酱、樱桃酱，然后这个无花果酱、玫瑰酱。哎呦，它还有玫瑰酱呢，没看过呢哦。看，哼哼，第一次看到，还有各种各样的甜点，价格反正比德国的甜点贵。蜂蜜，蜂蜜在这儿呢，2块多。然后这个蜂蜜看，它是这样子的，你看，整个里头能看得到它的这个，哇，还有这么大的，看看这个一盒这样子的，整个蜂蜜在里头，哇，这甜死人了。还有这样子的，没这样啃过。家里头有一盒，还没啃呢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这个是什么样子？哇，这也是的，这个就贵了。哎，这个贵，29块9毛9，就这一盒。看它这边的罐头里头的，然后土耳其的肠也挺出名的。还有他们这里的罐头里头的什么秋葵。都秋葵，大豆子，然后这种豆子，这个又是秋葵，应该是辣椒和秋葵炸起来的，还有这些橄榄啊什么的，它价格也不贵啊，其实2块9毛9。我橄榄我不喜欢吃，还有黑橄榄，这个是一大桶的，这个大桶就大了，你看这么大一桶。13块9毛9，它还有小盒的，看这样子的，有还有这样子的，看也挺会吃的哦。这里都是橄榄，那这边就是香肠，但我不知道哪个肠金冠一点，我喜欢里头有大蒜的，要不要买一个试一试呢？买了一个这个肠，5块钱。然后这边都是土耳其的奶酪，我对这些奶酪没尝过，不敢尝试，就怕不好吃。新鲜的奶酪，你看这些都新鲜奶酪，价格也行吧。这样这个就贵，11块多，可能质量比较好吧。但是土耳其的瓜子千万不要尝试，太难吃了。我买过的，你看这个难吃的要死，它外头裹了一层盐巴，跟烧烤似的。难吃的要命，我还从来没有在土耳其超市买过鸡蛋呢。它这个鸡蛋，哦，2块2毛9 ，L 号的，这是 M 号的。算了，你是2块多呢，就不买了，太贵了。它这边面粉做东西吃的甜点，只可惜我不会做。然后这边就是干果，也有南瓜籽。看，不过他们的味道跟咱中国人的味道不一样，不好吃，还是不敢尝试。好了，今天就买这些东西，赶紧回家。买了个西瓜，1袋大米，然后还有辣椒，1个肠，够了。看看现在的天气，温度又上升了，但是还是没有达到之前那么热。这个外面走一点，哎呦，就怕车子来呀，堵得不得了。这一家的你看，很多很多，哎呀，还是找路，走着走吧。有的人家花园弄得可漂亮了，有的人家的花园完全就荒废掉了，也不知道是没人住还是人懒呢，不愿意打理呢。他这家喜欢木头，收集了好多的木头。这是一棵
核桃树。这样子看，我们那个村儿前面那个村就是我住的地方，是不是很漂亮？绿绿的树，白白的房子，是吧？就缺少水呀。但是我们那个村儿好像没有小河，有一条干枯了的河。带大家欣赏欣赏吧。很多人都会说，斯图加特它真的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，经济又发达，风景又好。今天老公又不在家，所以呢，我赶紧做一个面条、青菜鸡蛋面。昨天烧的那个面筋还有，所以今天晚饭就不用多烧，明天有的吃了。要把青菜炒一炒，不然不好吃。今天的面条里头很奢华，放了3个鸡蛋，然后呢又放了点粉丝，粉丝在底下呢，然后又放了点百叶丝，上次烧的时候剩下来的，然后又放了这个4个，就是肉丸子嘛，就是肉馅面筋，噔噔噔噔。今天我们用黑松露啊，松露拌一拌吃，这个面条高级了啊，立马上档次了，对吧？谁是说我们是一个简单的面条呀，对吧？我们是高级面条，我这奢华的面条诞生了。很烫啊，还得等一等啊，星期一吃不了热豆腐。隔着屏幕，大家都能感觉到它的热度。等会就放这个啦，没吃过呢。上次旅游从意大利买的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我也不管它搭不搭，就这么拌着吧。现在就开启这个松露。以前吃过松露的萨拉米，也是在意大利啊，开了。说很香，我也没觉得它很香，我以为开盖就10里都能闻到香味呢。弄一点拌着这个是可以放什么三明治啊、面包上面都可以吃的，就这么地吧。拌一拌，今天这个面条真的是不一般哈，老厉害了。哎，说的我哈喇子都流出来了，我眼睛一直盯在上面看，尝一尝。心里告诉我自己应该很好吃，所以呢，大脑告诉我的确很好吃。不错不错。我老公刚才给我发信息，他已经到了，已经到苏黎世了。狂风暴雨的时候走的，因为没办法，约好跟他们大老板7点钟吃晚饭。你不能迟到吧？所以呢，我老公是风雨无阻啊，都得走啊。多吃青菜，补充维生素。我记得小时候，我妹妹不喜欢吃青菜。他看见青菜，他就不要吃。你说穷人家的孩子，你说你不吃青菜，你吃什么去？他就不吃。我妹妹是我奶奶带大的，因为我妈是在家招女婿的嘛，我爸是倒插门入赘到我老妈那里去的。后来为了计划生育躲嘛，然后把我妹妹生在我奶奶家里头了。生在那边的话就没有带回来，带回来害怕罚款，就这也没有躲过罚款，把我家的房子，我家是小瓦房，就是外头都没有水泥的，就是缝里头勾起来那种红砖做的那种小房子，一共就2个房间，一个我睡在客厅，相当于客厅带厨房，我妈睡在里头，还要家里头还放粮食呢。然后我妹妹就在我奶奶家里头来了，就没回来，等到上学才回来。那时候我妹妹老说，姐，你妈呢？我说是我妈，不是你妈吗？
他就一直认为这边不是他家，我奶奶那边才是他家。然后我奶奶带他的，我奶奶惯他惯的可厉害了，有什么好吃的都给他吃。反正结果我妹妹就不吃青菜。你说穷人家孩子哪有不吃青菜的？没办法，他就不吃，回来就不吃，怎么弄也不吃。现在估计能吃一点了吧。这样的面条还挺好吃的，清淡一点嘛。面条吃了刚才的一碗就吃不下了，还有这么多。也不过也好，留着明天带到公司去吃吧。实在是撑死了。现在是饭后了啊，我们要吃一点这个西瓜，今天从土耳其超市买的。切一半，另外一半可以明天带到公司给同事们吃。哎呦我的妈，这个刀切的，啊，不错，看这么红。这个就拿勺子吃。我保鲜膜给它包起来，不然的话会坏掉呀。好，这个就是我的享受。尝一尝，好看不好吃也没用啊。我们现在尝一尝，还挺脆的。我不喜欢吃那种面的那种瓜。哎呀，好的，不错。6月23号晚上7点钟，在盛大公。不错，真好吃。西瓜就是水多，吃了一点点，我肚子就撑了。哎呀，好撑！哎呀，真撑！哎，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明儿上班，等会儿呢，今天洗个澡就早点睡觉去，对吧？养好精神，上班才有力气嘛，毕竟上班都是用的是体力活。祝大家晚安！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订阅一下吧。好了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